近呢個問題呢，如果係一個數學題，係可量度同埋可計算，應該呢就比較容易處理嘅。但係如果遠近係一個關係嘅問題呢，尤其是係情侶之間嘅關係呢，就相當唔容易，亦都考起好多人。近代最出名嘅物理學家之一，霍金，他曾經講過，他說他可以計算星體之間的距離，可以理解到宇宙的距離，但是呢，有一樣東西他覺得很難掌握的，就是情感上的距離。他說他最搞不定的呢，就是他的伴侶女性。有學生就嚟同我講，佢話自從拍咗拖之後咧，覺得好難處理呢一種問題狀況。佢話當我陪住我女朋友嘅時候，佢就嫌我黐身；當我同我啲朋友玩嘅時候咧，佢又話我唔理佢。佢話誰能夠我脱離這個取死的遠近問題啊？咁我同佢講，我話少年，你太年輕啦。这个远近的问题不是公主和王子快快乐乐地住在一起之后就解决了的。如果你不信，你可以回家问一下你的爸爸妈妈。如果你不敢问的话，你可以听一下张学友的这首歌。有一首歌叫做《这么近那么远》，是黄伟文帮他填词的。有幾段是這樣說，他說一天一天，日日夜夜，面對面，既相處也同眠，一點一點，逐漸逐漸，便發現，縱相對，卻無言，靜靜默默，望著熟悉的背面，一彎身影，原來離我多麼的遠，像天涯那一端。沒法行前一寸，大家不用對號入座的，是張學友的歌來的。還有一段，我留著你在身邊，心仍然很遠，我想伸手拉近點，竟捉不到那邊，就欠一點點，但這一點點。近這幾個月來，也都令不少人驚覺平時一起生活的家人，一起出游的朋友，甚至是一起崇拜的弟兄姊妹，大家的距离原来可以是这么远的。同时又发现有一些平常不是很紧密交往的人，原来大家的距离是可以这么近的。人际关系和社会事件也都令我们不少信徒去怀疑，究竟我和上帝的关系是远还是近呢？为什么人们说我们和上帝的关系是一个祷告那么近，或者一个祷告那么远，但是祷告了几个月都看不到上帝有回应？究竟是不是我不熟灵呢？还是上帝远到根本听不到我的祷告声音呢？我平時跟同學傾偈的時候，他們都發出這樣的質疑，是不是我跟上帝關係不好呢？今天崇拜我們不是講愛情專題，也都不是研討社會時事，而是透過我們剛才讀的四段的經課，來到讓我們再一次思考，我們跟上帝關係究竟是遠還是近呢？我們都問一問自己，我和上帝究竟是远还是近呢？我们翻开第一段经课，是耶利米书第十四章。耶利米书第十四章第七节，在礼拜堂的圣经是旧约的853页。耶利米书十四章第七节
耶和华，虽然我们的罪孽控告我们，求你为你名的缘故行动吧。我们本是多次背道得罪了你，以色列所盼望在患难时作他救主的啊，你在这地为何像寄居的又如旅行的只住一夜呢？你为何像受惊吓的人，像不能救人的勇士呢？耶和华，你在我们中间，我们是称为你名下的人，求你不要离开我们。耶利米时代的以色列人，他们投诉耶和华离开了他们，所以他说不要，求你不要离开我们。为什么他们会认为耶和华离开了他们呢？因为上文第四节开始那里讲，他们当时遭遇着饥荒，遭遇着旱灾，冇雨降在地上，土地干裂，农夫蒙收抱头。第五节话田野嘅冇绿，因为冇草，亦撇弃才生嘅小绿。第六节话野驴站在光秃嘅高地喘气，好像野狗。旱灾唔系突然间临到嘅，旱灾通常都系一段时间嘅，一日复一日。仍然见不到有雨水降下，他们开始质疑耶和华是不是视而不见呢？是不是好像第八节说，好像寄居的来旅行住一晚看一看就走了呢？还是根本上没有能力处理，好像那位不能救人的勇士呢？所以最后他们说，求你不要离开我们。以色列觉得耶和华距离他们很远，他们的理解是耶和华离他们而去，在那个逆境时间一路长，状况没有改变的情况下，他们的感受此时此地的我们都可以理解的。上帝是不是已经离开我们而去呢？上帝是不是离我们太远，以致他对于我们的困境鞭长莫及呢？耶和华怎样回应当时以色列的抱怨和质疑呢？我们看第十节。第十节，耶和华论到这百姓如此说，这百姓喜爱游荡，不约束自己的脚步，所以耶和华不悦纳他们。现今他要记起他们的罪孽，惩罚他们的罪恶。以色列以为耶和华离他们而去，耶和华指出不是，是啲百姓离耶和华而去，他们不约束他们的脚步，他们行下都不知道自己行了去哪里。当时的以色列应该是会大惑不解的，甚至会觉得很冤枉。为什么呢？因为下文提到以色列是做足他们应该要做的宗教行为的。第十二节说，他们禁食的时候我不听他们呼求，他们献燔祭和素祭的时候我也不悦纳。即是说当时他们是有做足禁食这些的宗教的行为，有做足燔祭平安祭这些宗教的行为的。以色列在何事上离耶和华而去呢？人是倾向用宗教行为来到去量度自己同上帝的距离的，所以我们都是这样教的。我们都以为自己呢有回教会，我们有唱歌敬拜，我们有祈祷灵修，我们就用这些来量度我们同上帝有多近和有多远。不过先知整个传统一再强调，撒母耳先知这样讲，他说耶和华喜悦燔祭和平安祭，岂如喜悦人听从他的话呢？第十四章十节下半节指出，当时以色列真正的问题是，他说现今他要记起他们的罪孽，惩罚他们的罪恶。我们将整个当时的以色列作为一个国家或者一个群体来看，罪恶不单止是个别人的事情，而是整个以色列的事情。但是社会的罪恶是不容易被发现的，尤其是还是歌舞升平的时候。
在那個遊戲規則裏面贏緊的人是不會覺得社會有任何問題的，是不會覺得個制度有任何問題的。當時連啲先知都協助粉飾太平，第十四章十三節那些先知這樣說，他說你們必不見刀劍，也不遭饑荒，耶和華要在這地方賞賜你們真正的平安。很多嘢冚住咗之後就睇唔到，又或者嗰啲腐敗嘅、腐爛咗嘅嘢，亦都唔會被發現。耶利米指出：物必先腐後而重生。以色列嘅困境只係佢內裏腐敗嘅外顯而已。去到第十九節，以色列人話：我们指望平安，却得不着福气；指望痊愈，看啊，受了惊惶。这句说话在此时此地的人读起来都很有同感。面对这样的处境，可以怎么做呢？耶利米的两项呼吁值得我们参考。第一项，在第十四章二十节，耶和华啊，我们承认自己的罪恶和我们祖先的罪孽，因我们得罪了你。相信大多数人都同意要拉近距离，要修补破裂，要重建关系，承认自己的罪恶和我们祖先的罪孽是必须的第一步。南非当时有一个叫做真相与和解委员会，我们要去将社会复和，我们要进行任何的饶恕赦免之前，我们需要去将真相来到去寻找和还原。第二，十四章二十二节，外邦虚无的神明中有能降雨的吗？天能自降甘霖吗？耶和华我们的上帝啊，不是你吗？我们要等候你，因为这一切都是你做的。耶利米呼吁以色列人，就算当时是遇到困难都好，仍然要分辨哪个才是你所确信的上帝，哪个才是你的主，不要血石乱投，随便找个偶像就来拜。在耶利米时代的以色列，其实除了天灾之外，也都挣扎着在这个人祸，就是这个国家被攻占的困境里面。他们经常都在挣扎，究竟我们投靠北边的强国亚述、巴比伦，还是投靠南边的强国埃及？他们为此而争论不休。但是其实投靠北边的强国和南边的强国都是一样的，那个都是偶像。先知经常呼吁他们，你们真正要投靠的是耶和华，不是靠兵，不是靠马。投靠耶和华才是那个平安的基础。投靠北边的强国和南边的强国，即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相信强权和武力。投靠耶和华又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超越眼前的强权和武力，相信上主仍然在这里，相信上主所摆下来的价值，人的尊严仍然在这里，相信人应该是用平等和有爱相待，相信上主讨厌罪恶，喜爱公义，并且以此来建立人际的社会。耶利米藉着这个片段让我们看见，和上帝的近还是远，不是由宗教行为来决定的，而是行为的善
定是行为的恶来到去决定的。让我们看第二段的经课，带我们从另一个角度来到了解这件事情。诗篇第八十四篇，诗篇第八十四篇在旧约圣经的613页，诗篇八十四篇，万军之耶和华，你的居所何等可爱！我羡慕渴想耶和华的软语，我的内心，我的肉体向永生上帝欢呼。万军之耶和华，我的王，我的上帝啊，在你祭坛那里，麻雀为自己找到了家，燕子为自己找到蒲初之窝。如此住在你殿中的有福了，他们不断地赞美你。靠你有力量，心中向往锡安大道的，这人有福了。他们经过流泪谷，叫这谷变为泉源之地，且有秋雨之福，盖满了全谷。他们行走，力上加力，各人到锡安朝见上帝。这一首是一首朝圣诗。朝圣者认为锡安是耶和华的山，所以各人到锡安朝见上帝。建在锡安山上的圣殿是耶和华的居所，所以在你院宇住一日，就胜似千日。人是会相信地理上的远近是跟上帝的远近有关系的，所以会长途跋涉去圣地那里朝圣，目的是希望更加接近神明。现实往往是多样性的，在圣殿可能更接近上帝，不过也都可能是更远离上帝。让我们看一看今天的福音书经课那个故事是怎样讲的。福音书经课是在路加福音第十八章，路加福音第十八章在新约圣经的89页。路加福音第十八章至到第十八章9至13节这一段很短的故事是这样讲的。他说耶稣向那些自以为义而藐视别人的人讲了这个比喻。第十节，有两个人上圣殿去祷告，一个是法利赛人，一个是税吏。法利赛人独自站着，自言自语地祷告说，上帝啊，我感谢你，我不像别人勒索、不义、奸淫，也不像这个税吏。我每周禁食两次，凡我所得的都献上十分之一。那税吏远远地站着，连举目望天也不敢，只捶着胸说，上帝啊，开恩可怜我这个罪人。很明显，身处神圣之地就不等于心灵会被圣化的，站在圣者面前亦都唔等於就會謙卑落嚟嘅。喺聖殿，有人仍然係難以脱去藐視別人嘅高傲；喺聖者面前，有人亦都係掩蓋不住自以為義嘅飄飄然。講到底，聖地只係一個位置，一個地理位置，聖殿都只是一座建筑物，跟上帝的远定是近不取决于地理状态，而是取决于心灵的状态。有些状态是很吊诡的，自以为近得可以拍膊头，但是伸手摸过去却是空气；自以为遥不可及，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同上帝的远定是近，怎样判断呢？远和近由哪个来到去判断呢？第十八章十四节这个故事结束的时候是这样讲的。耶稣说，我告诉你们，这人回家去被那人倒算为义了。凡是自高的必降为卑，
至今卑微的必升为高。这人，这个是谁呢？就是那一个远远地站着，连举目望天也不敢，而又被旁边那一个乘机抽埋水那个税吏。他没有成绩表交给上帝，他只能够随着空说：上帝啊，开恩可怜我这个罪人。或者我们都不是太需要去计较自己和上帝有几远和有几近。如果我们要堆砌证据来到展示自己和上帝有几近的时候，其实可能我们正在远离上帝。让我想起我们回来做主日崇拜的程序。我们开始的时候预备礼仪，我们唱赞颂上帝的诗歌，面对着那一位被我们赞颂的上帝，我们在这里站着，会不会就是好像那个税吏那样远远地站着，连举目望天也不敢呢？然后崇拜带领我们去省察心灵的时候，会不会就提示着我们好像那位税吏那样说：上帝啊，开恩可怜我这个罪人呢？我们有什么成就值得回来在上帝的面前来展示呢？我们有什么丰功伟绩可以向上帝邀功呢？没有，我们只是等待上帝跟我们说：必要赦免你们的罪，洗净你们一切的不义。然后帷幕打开，让光照耀我们，让圣灵进入我们的心里面。我们看书信的经课，看看提摩太后书带领我们怎样来到去思考这个远和近的问题。提摩太后书第四章第六节，在新约圣经的第236页，提摩太后书第四章第六节：至于我，我已经被交献，离世的时候到了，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所信的道我已经守住了。从此以后有公义的冠冕为我存留，就是按着公义审判的主，到了那日要赐给我，不但赐给我，也赐给凡爱慕他显现的人。然后第十六节：我初次上诉时，没有人前来帮助，竟都离弃了我。但愿这罪不归在他们身上，唯有主站在我身边，加给我力量，使我能把福音完整地传开，让所有的外邦人都听见，我也从狮子口里被救出来。主必救我脱离一切的凶恶，也必救我进他的天国，愿荣耀归给他，直到永远。阿门。中间省略了，省略了那个呢，其实都是讲紧他在哪里就被哪个来到去离弃，在哪里哪个出卖他。然后有一些吩咐呢，就是你要来带些什么来给我啊。保罗在提摩太后书的这一段说话，令我想起马丁路德金在1968年曾经有一次演讲，他讲过几句这样的说话。他说：每当有事情发生的时候，怯弱的人会问这样安不安全，投机者会问这样是不是便宜之计，是不是权宜之计，虚荣者会问这样是不是受欢迎的呢，但是良心会问这样是不是对的呢。总有一天，一个人必须采取一种既不安全也不权宜也不受欢迎的立场，但他必须采取这种立场，因为良心告诉他这是正确的。保罗在他人生的路上，他遇上很多不同的事情，
第十節話：底馬貪愛現今嘅世界已經離棄我。第十四節話：銅像亞歷山大多方害我。第十六節話：我上訴嘅時候冇人嚟幫助我，竟都離棄了我。或者好多人都覺得保羅你嘅行動、你嘅決定太過冒險、太唔明智，亦都好具爭議。但係保羅佢嘅經歷係有人離棄佢，唔等於上帝都離棄佢。保羅經歷到佢話有主站喺我身邊，加給我力量，使我能夠將福音完整咁樣樣去傳開，帶到去外邦人嗰一度。保羅唔再需要問我同上帝嘅關係係遠定係近。正如這句又可以跟一些少年你太年輕的人說，那故事又不是那麼悲觀的。正如互相信任、互相了解的夫婦，是不再需要問你是不是還是愛我的。去到人生的某個階段，如果能夠肯定自己所打的是美好的仗，所跑的是當跑的路，所守的是該信的道，這樣我們就可以有保羅那份安心，不再需要在這裡搣花朵，上帝愛我，上帝不愛我，我跟上帝很近，我跟上帝很遠，不再需要花心思去捕捉那一種飄忽不定的跟上帝遠或者近的感覺。有一天如果我們可以跟上帝說，好像保羅這樣，我們當跑的路我們已經跑盡了，當打的仗我們已經打過了，所信的道我們已經守住了，我們可以很安心知道我們跟上帝之間是一種不需要再問遠和近的關係。願上主幫助我們。